今天我主持有什么不可以？由星上频道举办的2012华语主持人大赛，今天我主持，自从7月15号开播以来，受到各界好评。本周日，今天我主持将迎来决赛的第一场复赛。在复赛录像前，今天我主持进行赛前发布会，三大评委只来了吴宗宪和陈荣，李湘因为飞机晚点没能前来。即便少一人作战，即便面对众多媒体的长枪短炮，作为评委的吴宗宪和陈荣依旧一派镇定自若。我看到他们再次回来，一年后没见了，哎，以前变成我们台内的主持人，这个是心里面觉得很开心。我开心啊，我不知道你开不开心。当然，你肯定不开心吧，因为挤压到你的工作。太没有了，他们一直在称陈老师。这个啊，看他们早成熟很多，听起来迟早要被供上那个。当有媒体问到，作为连任的评委，这一季和上一季选手有什么不同，吴宗宪的回答依旧很有宪哥风范，无厘头的语气里透着诚恳。差别啊，人都不一样啊。对啊，在专业上面，专业上面，因为他们看过去年的比赛嘛，所以现在大家这个比较知道怎么样来，用拿出他们的这个本领来参加比赛。对，所以今年的一个比赛应该算是专家的比赛。三大评委里，宪哥以老好人著称，而一向走知性路线的陈荣反而被贴上了严厉的标签。借着发布会的机会，陈荣也进行了澄清。我觉得我这个苛刻严厉是被逼的，因为他是大好人，是每位选手他都过，尤其美女选手。对对对对对。那如果我们再不来一点狠的，再不来点这个苛刻的点评，那怎么办呢？我觉得我们就一团和气了。一方面是被整个基调逼的，另外一方面嘛，我觉得在这个台上，他们应该很想听一些建议吧。是。那有的时候建议一定是否定他现有的一些内容，所以我觉得这种建议也许听起来会比较苛刻。轻松过后，宪哥和陈荣带着进入决赛的优秀选手代表亮相，身体力行为选手们加油打气。这些优秀选手将为大家带来怎样的精彩表演？谁能摘得今天我主持的前三甲？我们拭目以待。新青年记者洪建、李敏报道。